走遍100部电影的取景地第2站，宇宙探索编辑部。所有人与人之间的纷争隔阂，统统会消失。所以今天我来到了万里长江第一城宜宾。所以，人类文明再一次进化的唯一方法就是找到外星人。宜宾的第一天，我来到了电影中的鸟烧窝村，宜宾高县的迎祥村。迎祥村距离宜宾市区大约25公里，40分钟的车程之后到孙云通的家了。里面有点塌了。他因为年久失修嘛，一直淋雨。我朋友8月5号带队，这个地方没塌。我8月7号来，它就塌了。屋子里是一片废墟，门口的石狮子也早已不见。走进这片废墟中，我发现墙上的镇子却因为影迷们的到来而不断增加。当时怎么想到做这个的？其实我是被动的。24年3月9号第一车人。有一个北京的女孩，在闲鱼上找了我，她筹备这个事情，筹备了很长时间。后来她就拉了一个微信群，就突然就多了三个女生。到了孙云通家开始尖叫。孙云通家有个这么大的锅，炖汤的锅，就往头上一戴。我幸亏自己提前看了电影。然后带他们去玩。那如果我没看这个电影，我肯定没办法理解他们这种行为艺术啊。说实话。所以你本职工作是什么？本职工作呢是一家区属国有企业。不是太累吧？因为我当初买这个车呢，买的2手的。就是想着周末兼职跑一下滴滴啊什么的。能挣一点算一点。离开孙云通的家，土豆因为紧急工作而回去加班，于是我就顶着锅在村里闲逛，等着另一位领队来接。虽然没有看见外星人，但我遇见了。这里地址的东西。对，那大连过来的。我们外甥都在吉林，去985。在念大学。也挺远的。现在长春。在长春。现在就冷得很了。垮了，那家房子垮了，然后这个也垮了，都进城去了，没人住的。我没人住起，那就不得垮了嘛。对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觉得看这电影有什么感受吗？它主要还是体现一种幽默，一种特别的幽默。等来了领队，我们走过泥泞的山路，来到了孙云通飞走的山洞。这里非常好。哇，里面这么大。这个是谁画的？这是剧组画的吧？据说是剧组当时拍摄的时候，其实美院里面是过来画的。我在高架桥下顶着锅行走，路上人都以为我是神经。电影中的广播站现在已经变成民居，而老唐生活的瀑布是一个废弃的景点。我们在瀑布内升起了火，黑暗中的火光让人产生了一种错觉，仿佛此刻的我和电影中的老唐产生了某种时空上的重合。其实看电影的时候，我一直觉得唐志军其实是很幸福的，因为他能找到那么一群人陪他一起疯，甚至不理解他的人也愿意花时间去陪他探索那些地方。
但其实生活中我们想要找到这样子可以陪我们发疯的人，真的很难得。或许有的人一辈子也不会遇到一个这样的人。我现在手上拿着的这个小本子超级珍贵，它记录了几乎所有吧来取景地走过的这些朋友们的怎么说灵魂碎片。离开高县，我想去看看最日常的宜宾。那么第一站就是早市。在市场这种嘈杂的环境下拍摄，收音是最令人头疼的，所以这次我带上了 DJI Max 3。它非常轻巧，所有的配件都可以收纳在这个小小的盒子里，可拆卸的磁吸背夹，佩戴起来非常方便。在市场这样的环境中，自动增益功能可以把人声稳稳收住。但是看花儿，就是这个是黄色，这个是红色，那个是蓝紫色。而当你来到了大风的环境中，就可以打开降噪。而且它还支持和 Nano 一键直连，用起来特别省事儿。我在，就算镜头拉远，声音依然稳定。宜宾，另外它还有3档可以调节的音色。在江边的风里，在月色的街头，在宜宾的清晨。我是个很喜欢逛菜场的人，因为感觉逛市场的时候，可以感受到一种怎么说生命力，所以每次去一个新的地方旅行的时候，我就会上当地的菜场去走走，感受一下。我喜欢逛市场，不只是因为它热闹，还因为总能在这里遇见一些熟悉又久违的场景。That's life. 不带科技与狠活的食材，人们还在用现金买东西。还有只在儿时记忆中出现过的人力3轮车。这些细节会让人觉得，生活在最简单的时候，反而让人最踏实。市场是认识这座城市的入口，可要真正走进宜宾人的日常，必然得从一碗面开始说起。火辣冒汗的生椒牛肉面，哇，好辣！浓郁鲜香的口蘑面，大片的口蘑，好吃的，很鲜。辛香鲜辣的姜鸭面，我刚特地跟老板说的要微辣，正好是我能承受的那个上限，很爽。但要说最有名的，那还得是宜宾燃面。一碗燃面配上口蘑汤，就能开启宜宾人崭新的一天。绝了！宜宾好吃的面食众多，为什么偏偏燃面最出名？这和它的地理位置密不可分。宜宾位于四川南部，是川滇黔3省的交汇处。岷江、金沙江在此汇流成了长江。自古以来，这里便是川南最重要的水运要道，船只在此停靠，货物在此转运，无数纤夫和船工在此落脚。燃面油重无水，吃起来直接又顶饿，很受码头劳工们的欢迎。而今天，当你站在三江汇流处，眼前已是高楼林立，纤夫的号子声早已远去，但江边依旧热闹非凡。只是这份热闹，从曾经的紧绷变成了如今的松弛。我一直觉得城市是冰冷的钢铁丛林，少了点让人心动的美感。但是当我坐上游船，看见灯火倾泻到江面时，那一刻我确实被这种宏大的美感震撼到了。
霓虹在水面上流动，江水就成了光影的画布，好像整个城市都在和长江一起呼吸。而比游船上的夜色更让我意外的是，这个广场上也太热闹了。广场上有各种各样的人在跳各种各样的舞，有人在唱歌，有人吹着萨克斯，甚至还有人在广场上蹦迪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800米，前方红绿灯路口直行。离开了合江门广场，我准备去吃顿烧烤。好，开始吃吧。来宜宾一定要吃烧烤。牛肉，很嫩。尝一下这个生牛肉，是这边的特色。哇，芥末蘸了有点多，它这个口感有点像三文鱼，但是比它要稍微有韧性一点。吃烧烤一定要喝这个真菌果，特别解辣。它里面喝进去是一粒儿一粒儿的，但是咬进去呢又有点像小时候吃过的那种绿豆雪糕的味道。好像只有宜宾才喝得到这个饮料。夜晚的宜宾给人的感觉是松弛的、不羁的，而到了白天，它又展现出另一种面貌。你可以去翠屏山看一看赵一曼烈士的故居，你也可以去五粮液生态园感受酒文化，而其中最吸引我的则是李庄。我现在正在去李庄古镇的路上。李庄古镇距离宜宾市区大约20公里，半小时车程后，我来到了李庄。它特殊在哪里呀？它特殊在于它的历史。就是说在抗日战争的时候，中国有很多学子，同济大学，对，同济大学因为战乱没有地方去。1937年，同济大学因为战火被迫从上海西迁，几经辗转到金华、赣州、广西昆明等6个地方，直到1940年接到李庄的电报，最终才落脚李庄。当时李庄是比现在还小，是一个非常小的一个小镇，突然间就容纳了几万人。然后包括附近的乡亲们都把自己家里面的床榻呀、床铺啊那些全部拿给就是那些学子，让他们好好进修学习。1946年战火退去，同济大学迁回上海。此后的很多年里，同济大学都会组织志愿者来到李庄中学支教。就包括现在的同济大学，李庄户口，到同济大学它的收分都会低一点。它是有情怀在里面。所以说它李庄，它不叫宜宾李庄，也不叫四川李庄，它叫中国李庄。当年的李庄因战火和无奈而拥挤，今天的李庄却因生活和游客而兴旺。这份热闹没有变，背后的意味却已经完全不同。来到了李庄的一家咖啡馆，看我发现了什么？噔噔，
这趟电影之旅，我遇见了好多人，我问了他们一个相同的问题。虽然有人会觉得我很奇怪，但是他们还是给了我自己的答案。我们人类存在在这个宇宙里的意义究竟是什么？人存在宇宙的意义，我觉得它对于浩瀚宇宙来说，它带给不了宇宙实际上的意义。流浪吧，到处走走看看。出去玩，不断的去找到自己的一个舒适区吧。就是为了生存吧。我觉得活着就是意义啊。没有意义啊，注重过程就好了，反正结局没有那么很重要。傍晚6点下班，换掉要长的衣裳。妻子在澳洲，我去喝几瓶啤酒。如此生活30年，直到大厦崩塌，云层深处的黑暗啊。所以说有老婆在身边陪着，以后还会有小孩，是吧？这就是意义啊，这就是咱们普普通通人存在的真实的意义。生命在地球上，我觉得带给人更多的意义是给别人的意义。你存在于别人的生活里面是什么样的？带给他的一种情绪，一种存在。你觉得嘞？我觉得可能就是为了体验一下各种各样的事情吧。在八角柜台，疯狂的人民商场。所以意义是什么？我想答案本身并不重要，而重要的是我们可以具体的活着，遵循自己所热爱的事物的指引，热烈的活着。他的生活，直到大厦崩塌，夜幕覆盖华北平原。那么，宜宾和宇宙探索编辑部的故事就走到这儿了。